什么叫身在地狱？我就是地狱。他跟你说什么？你以为你是谁？你是不是从骨子里对我不放心呢？这世间有言语形容不出的美。知道我为什么变成你？你嫉妒？我嫉妒你什么了？我有爱，我难道没有吗？你只爱你自己。胡说，谁不只爱自己？此处的花根本不能算花，真正的花开在山野烂漫处。疼吗？不疼。听说你带回来一只歌，我要你的心。只要你能使我高兴，我便带你去山野烂。是我直言，男人最在乎的还是女人的样貌。你有过人的体温吗？有过心跳吗？闻过花香吗？看得出天空的颜色吗？你流过眼泪吗？世上有人爱你情愿为你去死吗？